全球云端共修的学员，大家好！今天我们继续来《华严经》的卷五，从卷一到卷五是世主妙严品。从一开始，我们看到整个《华严经》呢，在第一品世主妙严品啊，它都是世间主的集合。集合了之后呢，要来探讨这个《华严经》之所以出现的主题。那《华严经》为什么会出现在这个世间呢？佛陀来到了娑婆世界，他发现所有的众生都能够成佛这件事情，在娑婆世界没有人知道，所以他要来告诉大众，人人皆可成佛，而且成佛是非常庄严殊胜的事情。可是我们大部分的人出生了之后呢，懵懵懂懂的来，人的一生汲汲营营，追求所有这个世间的标准，追求所有的卓越，在每一个阶段完成阶段性的任务之后呢，有时候啊会问问自己，到底人所谓何来？不知道自己的人生定位跟角色是什么，甚至于时间到了就该做什么事？时间到了就要去读书，读完书就要出社会，年纪到了就要结婚，进入家庭。那到了家庭就要养儿育女。似乎这一生啊，就是在这样子的回圈，这种循环，这就是理所当然，人就过了这么一生。可是在这些各式各样的角色扮演当中，到底我们究竟为什么来到这里？为什么见到这些人？乃至于遇到这些机遇？所以很多人对自己的命运产生了好奇，那也有很多的疑问，甚至于遇到挫折的时候，这个困难啊，也不知道它的意义是什么。所以人生难道一定都是这样吗？也许很多人呢，他会想要去突破，或者是探究它。佛陀他看到了一件事情，在过去，所有的人在受苦的时候，甚至于接受印度当时的种姓制度的时候呢，佛陀他选择去研究它，去探讨它，去突破它。所以呢，他来告诉我们，在菩提树下他领悟到的，就是原来每一个人都有菩提的妙明真心，都有这一份清净的追求，都有可以成佛的可能性。那怎么样叫做成佛呢？所以在整个华严经里面呢，其实佛陀他就是来告诉我们，要有这样子的信心，建立这种自信，但是不是只是空口说白话，必须要能够循序渐进。那要讲这件事情，要做这件事情，要就近成佛，虽然不是很容易，但是只要有方法，有要领，那就可以达成。那《华严经》一开始，就是佛陀集合了所有有这种共同的理念，共同的信念的所有世间主，来讨论、探究如何次第的圆满自己每一个人的人生任务以及终极的目标。这就是整个华严经最重要的一个目标，告诉大众呢，人人皆可成佛，而且这个成佛这件事情不是一个逃避，也不是一种遥不可及的梦想。所以这个地方啊，在初会菩提场，由普贤菩萨来开启这整个修行的体系，一个初会的一个建构，
初会是讲愿景，初会讲目标，但是这个愿景跟目标呢，就是能够引发我们修行的动机，一个非常重要的建设。那我们要知道我们走了这条路会走到哪里，我们修行学佛有什么好处。所以呢，世祖妙严品啊，一开始简单来说就是世间主的出场。那出场了之后，每一位族群的代表都要来说明他今天来到这个法会的现场，他是怀抱着什么心情，他是准备要来做什么样子的参与跟讨论。所以每一位世间主呢，他依序报告，他说佛陀在这个世间出现是难遭难遇，那我们不是要来只是无趣的或者是应付式的称赞佛陀啊，他是真诚的祝福这个世间，的确佛法很重要。那到了卷五呢，就是由最殊胜的菩萨摩诃萨众来为大众说明。所以菩萨摩诃萨呢在致辞赞叹佛德的时候我们会看到这个菩萨是20个群体那以菩萨这20个群体来衍生出来的叫做无量无边的菩萨那每一尊菩萨他就没有一个前后，为什么？因为菩萨都契入了叫做同生的这个境界那什么叫做同生？叫做同德法性之身，就是同样呢就契悟了我们的菩提妙明真心。所以我们说菩萨有分成肉身的菩萨，有分成法身的菩萨，还没有证得法身自性的叫做肉身菩萨、色身菩萨所谓三贤十地。那这个三贤就是实性、实住、实行、实回向有实住、实性实住、实行、实回向这个30个阶位，叫做3个贤位的菩萨。贤位的菩萨呢，他还没有证得法性之身，所以他有一个次第，等到呢证到10地以上他就是一个同等的一种平等的地位，因为同德智地那这个慢慢的我们就会可以了解了那了解了之后呢，我们就要了解这个菩萨摩诃萨他在说法的时候，他有一定的意义，一定的象征就像我们现在呢在华严经里面有一个居士讲这个华严经如果讲成佛法华富贵华严，那这个最庄严的就是成佛这件事情。那为什么送华严经送到后面呢？佛陀从来没有讲话，很少讲话，甚至于佛陀都只有放光，那都是由菩萨来发言那我们后面就会慢慢发现每一会的会主都是菩萨。那这个菩萨呢，他在说法的时候都会先入一个定，入了三昧跟佛这个叫成佛神力就是跟佛接上线了之后呢，再来说明，再来弘法。那奇怪，一般的经典它都是直接佛陀来宣说，为什么华严经里面是菩萨来宣说，甚至于菩萨来讨论所以这个就是华严经很微妙的地方。因为华严经的主角是每一位众生那每一位众生做什么？要成佛。那这一本经来教我们如何成佛，是一个成佛的手册，是一个学生手册。所以对学生来讲呢，我们一下子都是由教授来说明来解释，恐怕呢就像过去学习的习惯，总是由上对下好像呢
学生就是永远都是一个受众，只是接受所有的教导。那至于我们遇到什么任务或者遇到困难，好像对佛来讲呢，他都没有任何的困难，也没有任何的挑战啊、哦。那佛是完美的。那可是现在《华严经》的目标是要让我们次第成佛，所以我们带着这一本经呢，它的功能到底是什么啊、哦？那它的功能呢，就是能够依着我们的状况量身定做一套成佛的次第跟法门，这个叫做成佛手册嘛。那成佛手册一定是依据我们现在的状况来学习，所以所有的菩萨呢就是我们的学长，这些学长呢就代表的我们现在在这个阶段。所以我们读到实性位的时候呢，我们就要知道现在我们的阶段就是实性的学习，实性的菩萨他有一个代表，他会来带领我们来认识实性位，他到底会面临什么样子的思维，会解决什么问题，乃至于要进行什么学习。所以这个就是华严经有别于其他经典一个独到之处，就是由这些菩萨作为学长来带领我们，也像我们一样现在经历的这样子的一个心路历程啊。所以这是世间主呢一开端呢、我们先认识的，接下来我们会碰到的这个佛法，碰到的学习功课。那在一开始华严经呢传进来之后那是由武则天来引起。武则天呢他自己也是学习佛法的人啊，不管他在历史上是褒是贬啊，他在佛法佛门中是有贡献的。这个贡献呢不是他修得多好，而是他带进了很多的经典，而且护持佛法，让当时很多人有这个机会接触了佛法啊。当时的很多高僧大德呢也因为帝王的护持而留下了非常多殊胜的著作。所以呢这个开经记啊，相传是由武则天来制作的。在每一部经一开始我们都安放了这个开经记，表示我们身为佛弟子来学习佛法的时候啊，要用这样子的心情。什么心情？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的心情。所以为什么我们会遇到华严经呢？为什么我们会听闻到佛法呢？其实不是偶然，也不是因为传教士的推销，也不是因为法师一直不断的想要扩展他的道场，而是因为我们有这个善根福德。那今天呢因缘成熟了。什么因缘成熟啊？就像这个菩提的种子啊，就像大地的种子，今天因缘成熟，它要开始发芽。发芽需要条件，发芽了之后它会结果，它会开花。但是我们在 发芽到开花结果的过程，必须要小心的呵护它，让它到最后可以成功。那我们要用什么心情呢？就要用百千万劫难遭遇的心情。对每一个人来讲，成佛这条路是独一无二的。那我们在这个世间呢，恐怕会因为自己的地位跟重要性会有差异，但是在成佛这条路上，既是平等又是独特。每一个人成佛的机会是平等的，每一个人成佛的历程是独特的。所以我们要珍惜自己的善根，要肯定自己的难得，乃至于我们来听法，我们也不是一个乌合之众，我们是真正的发自内心来诵念这部经。那虽然很多人一起来诵念，一起来回向，可是少一个都不可以，乃至于缺一个自己都不可以啊。所以有些人呢在护持佛法的时候啊，师父会问说，
哎，你来注印流通这一部经，那师父希望呢，您的大名来自于你的家人啊，能够呢在这部经上留下一个名字。那很多人就很客气啊，他会说，哎呀，师父不用了，不用了，不执着啊。那这个不执着这件事情，对自己来讲，当然我们不要沽名钓誉啊。但是呢，如果就菩萨行的这个过程来讲，那我们就要愿意来布施，怎么样的布施？因为佛法是非常殊胜、难遭难遇的。我们现在遇到了，那我们就要发心。发心呢，一方面是自力，叫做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这个自力是什么？自力就是我要好好的把佛法给学到心里，因为把佛法学好，有以后有很大的功能啊，了解佛陀的道理，到底他要告诉我们什么道理？佛陀讲，人人都有佛性，人人皆可成佛，这件事情究竟是不是一个空谈，或者是佛陀要标新立异，他要讲出与众不同啊？因为基督教说啊，信我者得永生，我就要来别出心裁，我要来讲出一个很不一样的经世之言啊。其实不是，佛陀是如实语，他一点都不夸张，他是真的，他是讲真话。所以呢，我们要相信佛陀讲的真话，也要把它用在自己的身上，而且我们要懂到底什么是佛法。所以我们一般呢，学习佛法不可以像一般在世间学习的态度啊，一般学习就是哎，有过就好啊，及格就好啊，这个有听闻就好啊。上上课啊，如果我们这门科啊不感兴趣，就马马虎虎啊，我有参加就好，写个啊，在试卷上写个名字啊，那哎，那个老师呢就让我过关啊，那就过了。但是学佛呢，就要学到透。学到懂，学到真正的明白，因为唯有真实的明白，你才能够做到。所以懂了，还要能够行，有解，还要有行啊。那这么难得的因缘呢，到底谁要负责懂啊？不是这个学长负责懂，不是法师负责懂，是每一个人都一定要明白这件事情。好，那个，如果呢，我们今天呢？这个文殊菩萨啊，普贤菩萨，这些大菩萨，他通通都跟我们的态度一样啊，没关系，没关系，我就随喜啊，那我发心，我不执着，不要放我的名字啊，没有我的名字也没关系，不重要。那我们今天就不会认识所谓的文殊，所谓的普贤，因为他也不执着，他是最不执着的，他不会留名的。好，那如果呢，我们也每个人都有这种心态，那这个世间呢，就不会有菩萨了。甚至于佛陀呢，在来到世间的第一句话，他讲什么？天上天下，唯我独尊。哇，那佛陀不是最我执的吗？他还唯我嘞。那这个其实就是我们要了解佛陀的教理是什么。他说这个世界上啊，最重要的就是这个真我，这个我很重要。但是我们一般人呢，把假我当成真我，所以变成我执，由我执而衍生出很多的烦恼。那现在呢，我们要重新找回真实的我，所以这个我是最尊贵的。那我们有这种心呢，来学习佛法，你就会觉得很踏实，因为佛法讲无我，可是它其实是破错误的我，而展现真正的法身的真我。那这个也就是呢，菩萨摩诃萨的一个标准，你要能够了解法性之身，能够同证法性之身。这个法性之身呢，就是真实的我，在禅宗讲本来面目，在论点里面讲真如佛性法身，所以这都是不同的名词，其实讲的就是真实的自己。这个我是没有烦恼的，没有无明的。
那我们要达到这个境界很简单，一定要有正确的认识，然后慢慢的、把我们过往的错误的习惯来一个修正，来一个调整。那懂这个事情的人，又愿意来帮助他人的人呢，叫做菩萨。所以《华严经》里面呢、有很多的菩萨，这个菩萨还加三个字，叫做摩诃萨。这摩诃萨是大的意思，就叫大菩萨。那大菩萨的意思呢，就是他发的心跟佛是同等的，希望所有的世间的众生呢都能够成佛，那这个就叫做大菩萨。而且不是只是希望而已，他还会主动积极的建立很多各种因缘，所以举办大大小小的法会，以法相会，以法来集会、所以他不是的、像我们过年 去串门子、或者是呢跟朋友、出去、就是去哪个地方去旅行，或者是去聚会、不是，他的聚会的因缘呢，都是为了要让大众啊了解什么是佛，自己可以成佛，如何成佛，那成佛的过程有什么困难，菩萨都会来协助。而且菩萨是一个团队，这个团队呢叫做无量无边如恒河沙般的多，所以当我们呢加入了这个团队之后啊，我们也成为菩萨。那还没有真实的正知 如来自信，没有办法证明自己就跟佛是平等的时候呢，也不妨碍叫做菩萨。你只要发心就叫做菩萨，发心了之后呢，我们就叫做贤位的肉身菩萨。现在、我们正在学习，所以要建立信心的实性菩萨、要真正的发心的实住菩萨、乃至于呢我们实践、我们的菩萨行的实行菩萨，到后面呢可以产生作用来发大愿的十回向的菩萨，到最后呢同得法性之身，亲证真如的法身菩萨。那我们华严经呢就是由这些菩萨摩诃萨来带领我们真正的成为法身菩萨，到最后究竟成佛。所以菩萨摩诃萨我们就可以来真正的放心的把它当成我们的同学、现在呢我们 有靠人人倒，靠山山倒、所以好像呢靠人都不可靠，每一个人都有他自己的立场，有他自己的、利益的范围。但是呢如果我们靠到了菩萨，那真的是非常殊胜。为什么？因为菩萨永远不会舍弃众生，他之所以成为菩萨，他就是发了一个愿，叫做不舍众生，但愿众生得离苦，不为自己求安乐的这种发心。有了这种发心，他才可以称为菩萨。所以如果我们的朋友都是菩萨，我们就不会有犯小人的问题，我们也不会有这种彼此之间呢、这个刚刚开始啊甜如蜜，到后来呢反目成仇，永远不再相见的这些问题。如果一个家庭里面大家都在当菩萨，那这家庭肯定是一个非常和乐的家庭。如果这个事业的企业主是菩萨，那他的公司不仅业绩蒸蒸日上，而且他里面的员工呢都能够真正的安居乐业。如果一个国家是菩萨的心情来带领、大家所有政治人物乃至于所有的人民都是菩萨的话，那这个国家就变成净土。所以菩萨的思想在华严经里面呢非常彻底的来告诉我们，我们能够跟菩萨有同样的想法，同见同行，那我们就入了菩萨之位。所以华严经呢有两位大菩萨、
是华严三圣，一位是骑着六牙白象的普贤菩萨，一位是骑着这个狮子的文殊菩萨，一个是代表智慧，一个是代表行持行愿，那有节有智慧的理，有行持的实践，那理跟事是圆融的，实践跟智慧是不二的，那自然就会成就了华藏世界华严的庄严。那这就是华严三圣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意义啊。那我们的普贤菩萨呢，一开始开端入普贤三昧，明天他就要入普贤三昧，来告诉我们学习的目标也希望大众呢跟着普贤菩萨的脚步，我们一步一步的走上自己的成佛之路。那后面呢，还会有很多的菩萨都来跟我们作为同班同学。那既然你的同班同学都是菩萨，那你是谁呢？那一定也是菩萨。所以呢，自己就不要不好意思，好像自己呢说我是菩萨，是一个非常夸大或者是自吹自擂的事情不是，我们刚刚已经讲了舍我其谁，在菩萨的团队里面少一个都不可以，我们要不要小看自己的能力，自己的发心，我们的改变会改变这个世界，让这个世界变得庄严，最保守的自己就得到了成长自觉，那再来行有余力，我们会开始影响你身边你所爱的人，跟你有缘的一切的众生，都会因为我们的发心而有了得度的因缘。所以呢，我们今天呢，非常的殊胜，就是成就了自己的发心，也成就他人的发心，我们愿意参加这个云端的共修。当我们很愿意的诵念这部经的时候，其实我们已经在做菩萨了，因为这部经呢，是对这个世界最好的礼物与祝福。那最后呢，我们要记得自己在诵念的每一件事情发的好心，都要做回向，这个回向呢，就是把自己小小的力量可以让它扩大效益，让更多的人受惠，那这一股力量呢，会成为这个五浊恶世的一股清流。希望大众我们一起来努力，好，成为菩萨摩诃萨的团队中的一员。今天的开示至此功德圆满，阿弥陀佛。